你好，欢迎收看全球聊天室，我是君龙王显瑜。穆斯林开斋节刚过，犹太人也将迎来逾越节。中东世界欢庆两个重要宗教节日的此刻，却恐怕是暴风雨前的宁静。其实之前伊朗最高领袖哈米尼他就一直在警告以色列将会受到惩罚，那以色列总理纳尼亚胡他也扬言一定会还以颜色。然后接着呢，我们知道伊朗就见机履机的发动了空袭。4月13号，伊朗对以色列发动了大规模的飞弹跟无人机攻击，这也是伊朗第一次直接袭击以色列。那接着以色列在4月19号也回击了，让中东的局势变得加倍的紧绷。那这一次以色列他面对伊朗的袭击，除了有盟友像是美国啦跟英国出手以外，来协助拦截无人机，以色列他自己也成功挡下了99%的伊朗炮弹，靠的就是铁穹防御系统，这个举世闻名的 Iron Dome。这套系统它由三大组件所构成，首先当然就是雷达嘛，它侦测到来袭的飞弹之后，就会把速度、把轨迹这些资讯回传给作战机控制中心。这个控制中心的电脑计算之后呢，如果发现不妙了，弹着点会落在人口密集处的话，它就会启动拦截系统发射器 Interceptor， 里面包含了20颗 Tamir 拦截飞弹，进行地对空的飞弹拦截。它可以拦截70公里以内的短程火箭还有炮弹。那这个金钟罩铁布衫的三个部分呢，是可以分散布置的。一套铁穹系统，它可以守护大约是150平方公里的土地。目前以色列有至少10套铁穹系统在服役，完整的守护住以色列。但是防御的代价是非常昂贵的，我们来比较一下成本好了。哈马斯的火箭弹$300算是便宜的，伊朗的弹道飞弹大约$100,000，但是以色列它的拦截飞弹一根就要五万美元。这一次面对来自伊朗的空袭，虽然以色列只有轻微的损失，还有12个人受伤，但这样防御一个晚上，它的军费就喷了，大概13.5亿美元，折合台币420亿，一个晚上没了。那伊朗那边反而只花了1/10的成本。很多人可能到目前为止觉得说很奇怪，想说啊，中东地区不是一天到晚你炸我，我炸你吗？这次以色列不就拦截几个飞弹，怎么了吗？有必要新闻报这么多天吗？还真的有，因为这是伊朗有史以来第一次，他不透过别的国家，不透过别的组织，直接从伊朗本土超1000公里外的以色列发动攻击。就是说伊朗他不打代理人战争了，他自己出拳头。那以色列呢，也以牙还牙反击了，更大规模的中东冲突恐怕一触即发。震耳欲聋的警报声和天空持续迸发的火光，打乱了以色列夜晚的宁静。台湾时间4月14号清晨，伊朗首次从本土对以色列发动空袭，发射上百架自杀式无人机和导弹，回应以色列轰炸伊朗使馆的行动。Regime khabis اشتباه کرد.در این قضیه باید تنبیه بشود و تنبیه خواهد شد. 使馆象征着一国领土的延伸，主权被侵犯，伊朗举国上下愤怒，誓言要讨回公道。为了争一口气，伊朗政府一改以往作风，不假手代理人，直接回击。伊朗政府强硬捍卫国家颜面，获得国民广泛支持。深夜的德黑兰街头涌现大批民众欢呼庆祝。伊朗看似大动作复仇，但在专家眼中，伊朗在攻击火力上刻意有所保留。This was a very limited attack, and it seems to be more geared towards saving their face, being able to say that they retaliated, they broke Israel's red line, they did strike from Iranian territory, but designing it in such a way that it minimizes the risk of a further escalation. 伊
上政府出动的自杀式无人机需要飞两个小时才能抵达以国边境，给足以色列防御时间，将伤亡可能性降到最低。伊朗驻联合国大使在这场复仇行动结束后也表明，伊朗无意扩大战局。The Iranian mission to the United Nations confirmed Saturday's blitz was in response to the Damascus strike, adding that the matter can be deemed concluded. 伊朗不想再打，国际的目光转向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到底会如何出招？ מי שפוגע בנו, אנחנו פוגעים בו.面对镜头，纳坦雅胡撂下狠话，军方代表也把局势升温的矛头指向伊朗。העולם כולו ראה הלילה הזה מי זו איראן, מדינה של טרור שתוקפת ממרחק 1,500 קילומטר את ישראל ומנסה להפעיל את כל השלוחים שלה.不少专家认为，伊朗回击对腹背受敌的纳坦雅胡来说可是一大契机。Netanyahu has an interest in enlarging the war and prolonging the war, because the minute this war ends, so will his political career. This has been a great gift to him because the attention of the world and the United States has shifted away from Netanyahu's slaughter in Gaza and towards this confrontation with Iran.So I don't see him really having any interest in de-escalating the situation. 以和为贵向来不存在于纳坦雅胡的政治哲学中，但当对手是永和的中东大国伊朗，纳坦雅胡若继续坚持以牙还牙的鹰派路线，恐怕会引火上身。The president has been very clear, publicly so. We don't seek a war with Iran. We don't seek an escalated tensions in the region. We don't seek a wider conflict.白宫发言人话说得明确，美国虽然从以哈战争开打以来一路力挺以色列，但他们不希望中东战火蔓延，更无意参战。If this time around, Netanyahu defies U.S. wishes. He has done so consistently for the last 7 months, and really not respected Biden's wishes in any particular way. But this time around, it would be far too dangerous if he continues on that pattern.纳坦雅胡的下一步要怎么走，将会决定中东局势发展。当存在已久的影子战争框架被撤离，中东国家间错综复杂的权力平衡已出现变化。好，从伊朗袭击以色列到乌克兰对俄罗斯的长期抗战，无人机都越来越有存在感。2022年8月，蔡英文总统揭牌成立亚洲无人机 AI 创新应用研发中心，简称亚创中心，也宣告我们的无人机国家队正式成军。进驻园区的企业呢，也成立了亚洲无人机创新园区厂商协会。受邀担任协会首届理事长的是经纬航太董事长罗正芳。罗正芳他是美国德州大学 Austin 分校的航太工程博士，从航太产业转攻无人机产业到现在已经将近20年了。全球聊天室我们特别采访了这位无人机国家队的队长，我们请教他在最近的战争当中无人机扮演的角色，以及当然还有那个大灾问，面对台湾海峡的兵凶战危，我们要如何用无人机保护自己。伊朗对于以色列的攻击，我们可以看出他们广泛的应用自杀型的无人机搭配了巡弋导弹以及弹道导弹的部分，那么作为不同的空程、不同的高度的空程来进行对以色列的攻击，那这样的组合的战术组合拳应该是未来战场上会常见到的。伊朗的这个自杀无人机它已经飞行的距离可以到1000公里左右，那如果没有适当的防御系统去做对应，它还是会对于地面会造成蛮大的伤害。联军这一次，以色列再加上呢北约的盟军，花了400多亿啊，去拦截它，所以它相对来讲这样的金额，它还是用了较少的金额去换取了盟军为了安全提升的这样的防御的更大的金额，所以某种程度来讲，也展现了它的不对称战力。伊朗在攻击以色列的无人机，最主要是见证者Shahed 系列的无人机。那它在乌克兰战场其实也被证实了那它是充满了中国的零件。它大量的使用了西方国家已经有的无人机的零件，但是在中国进行做逆向工程、仿冒，
不过就伊朗的这样的战术来说，他不是怕你打掉，他是要想办法用非常大量的，这次我们看到300台，未来可能是3000台，那么同时的飞过来的时候呢，是让你消耗掉你的防空系统。那根据可靠的情报，他们也在达拉斯坦俄罗斯的境内开始了这样的量产工厂，目标在一年可以生产到6000台在俄罗斯的境内，那更不要说在伊朗。所以以年产量来讲，这样的达到了几千台或是上万台我想他还是继续在储备这样的能量。也许在伊朗他有非常欠缺包含的电子电路或者是动力系统，那不过这些因为有中国的供应链供给，那所以使得它的量产有可能。中国反向的来讲，它也严格的在限制它的出口。伊朗或者是背后有中国跟的供应链的支持，它会用大量的量产来支撑它这样的战术。那么我们说这个轴心国家就是北韩啦、中国啦、伊朗啦、俄罗斯，他们可能是成为一个 group 一群。那么其他的民主自由的国家会成为一群，他们的零件接下来会一分为二，不互相供应，避免对方有了掌握了以后，那产生了对自己本身的威胁，或者是依赖对方的供应链。台湾这一边呢，当然是会在民主自由同盟的国家，而且也被其他的国家视为说有可能取代中国未来的零件过去可能依赖的中国廉价零件，但是未来有可能从台湾这边来进行比较大量的补充。就军用无人机的部分，由中科院来领军，然后呢发展比较大型的平台，这些大型的平台可以做比较长的滞空时间，比较远程的征收，甚至有可能将来还可以搭配自制的武器这是一条发展的方向，我们称为叫做军用军规。那军用军规现在国家也希望说产业界能够加入帮助中科院做更快速的未来的量产，同时可以把它成本降低便宜化，甚至有可能的话我们的军品也会像韩国一样可以出口或帮助我们其他的盟军那另外一个部分是军用商规的部分，也就是这样的无人机中型跟小型的它可能不需要从头来，那么借由民间已经有的工业级的产品、消费级的产品，那能够把它转换成国防上面可以使用，做一些 upgrade 比如说它耐用性、它的保密性等等，这个也是在锻炼、建立我们的本土的供应链。那军用商规呢，应该就是比较中小型的，它都负责是比较短程的征收报目标，那么可以回来让我们后方的不同的部队他们来做这些情报的演习，然后做这样的后续的打击。过去可能全世界都用了像大疆这样的消费级的产品，我们都知道大疆会有后门治安的问题，而且它定期会回报它的资讯回到它的公司，甚至再回到北京去。那这在乌克兰战场上面已经发现说这样的曝险会造成操作人员立刻被对方给掌握。那怎么样取代掉大疆是现在民主国家现在很急的一件事情，未来平战转换的这样的模式就是在平常就在做一些演练跟准备，在紧张的时候必要的时候可以派上用场。同时这样演练的过程里面，在产业界也是一样，我们把产线架起来，同时呢开发出自己本土有的供应链，除了到时候在必要的时候我们国家受到了封锁不必要期待国外的人的援助，我们自己能够自产自己必要足够的零件自给自足，那么在平时的时候呢还可以帮助其他的民主自由的国家。那我们都知道台湾在这个电子产品上面是品质又好，又可以做大量客制化代工 ODM OEM 的这样的制造中心，而且台湾有了非常多的高阶的晶片从光学一直到这样的具备了计算能力的这样的晶片，搭配了我们 AI 演算法，有很多的很年轻的工程师都在投入这个部分。其实这组合起来变成我们在全球的无人机的供应链的上面有一个很好的一个被使用的强烈的动机
那再搭配了我们说台湾自有能力做大量的标准化的量产，那不管未来在国防上面的使用，或者是在这个战略产业上面，可以用为智慧农业啊、智慧安全啊，或是防灾，来自于智慧物流。我想在无人机或防御无人机的技术发展都非常快啊啊、以现在无人机是每几个月就新的一代会出来，每几个月新的一代出来，所以它这个换代的过程、迭代发展的过程非常的快。任何一个国家都不是只靠自己啊，五把炼钢就可以，反而是很多国家互相的澳援，大家互相的支援，那不会成功啊，也会发展的会比较快。当然这些国家一定是必然是友好的，互相支援的。就台湾现在来说，慢慢的也会往大型化跟小型化两个发展。小型化主要我刚刚已经说了，要做出跟中大疆能够匹配的，甚至比它还更小的这样的无人机，主要是作为它的这个替换，让公部门或是比较机敏的部门它能够使用。大型的话呢，就是因为特殊的场景，比如说我们要飞到山里去，通讯环境比较不好，台湾四面都是海，能够往外推到24海里或更远的地方，在海上能够做更长程的征收。那像这样的话呢，其实跟比如说跟北约的国家或土耳其这些比较先进的国家合作，让我们的载具能够能力上面再更上一层楼。无人机用来执行各式各样，甚至包括暗杀在内的任务，其实已经有十几年了。尤其过去这两年，无人机更成了战场上的利器，有的可以到前线侦察、搜集情报，甚至投弹。特别是跟俄国兵力相差非常悬殊的乌克兰，那缺兵又缺军武，士兵因此就必须要集中生智，把民用的无人机改造成可以上战场的等级，改造成 military grade。乌克兰军方的资料显示，截至目前为止，乌军使用无人机成功摧毁了将近15000件俄军的武器设备，包括坦克车、卡车，还有弹药库等等。换句话说，在这场不对称战争当中，乌军靠着无人机作战屡屡大有斩获，也让全球都见证，在现代战场上，船坚炮利其实不见得就稳操胜算。无人机还有 AI 人工智慧，正在颠覆战场的生态。在空中翱翔的无人机是乌克兰扭转战局的神器。乌克兰士兵操控着手里的遥控器，引导无人机飞往敌营，侦察敌情，或是在空中打游击。乌俄对战，乌克兰不论在武装火力或是军队人力上都居下风，但这样的劣势反而激励乌军出奇招反制。During the spring of 2023, an ordinary drone from the Magyar Birds arsenal, costing a couple of $1,000s, tracked down and air-rammed an enemy drone valued at over $11,500. 乌军发挥创意，拿民用无人机来改造，装上弹药的成品类似迷你轰炸机。低成本改装在战场上却能小兵立大功，不只能攻击敌方士兵，连俄军装甲车都能炸毁。In early June 2023, the group destroyed or damaged 35 enemy armored vehicles in just 4 days. Overall, they have destroyed more than $1 billion worth of enemy equipment. 前线的捷报带动许多乌克兰人跟着动手改造民用无人机投入战场。这股保家卫国的热忱驱动乌克兰超过100家无人机新创公司的诞生。Soldiers are trying to target enemies from Mavics or like small UAVs with by dropping things. Like we have like got some information that this way is not very precise, or it is very not precise actually. And we have decided to change it by using some simple tech. 乌克兰政府也看到无人机的庞大潜力，因此整合政府各部会资源和民间力量，成立武器创新平台 Brave One， 希望能开发出更多军武产品。Тобто потрібно діяти антибюрократично,
В цьому і полягає суть прориву в технологічній війні. Тому ми будемо робити на це ставку, будемо продовжувати працювати в цьому напрямку. Тому що технології дійсно можуть нас, і вони нас сьогодні рятують. 为了方便厂商加速开发产品，缩小和俄罗斯军武火力的差距， 乌克兰政府也大幅简化相关行政作业流程。 Ми прибрали податки з комплектуючих на БПЛА, спростили процедуру контрактування, процедуру списання. Тобто ми взагалі зібрали всі блокери, які є у приватних компаній, і вирішили їх там за півроку, проголосувавши всі необхідні закони і постанови. Україна正努力开发无人机。与此同时，欧洲多国，包括英国、拉脱维亚和荷兰等国，也合组无人机供应联盟，要帮助乌克兰对抗俄罗斯。We need to scale up. We need to make sure that they have the number of drones that they need, but also drones with the right capabilities. 一场乌俄战争让各国意识到无人机对现代战争的重要性。军事无人机的应用也从过去的中大型无人机变成现在的小型第一视角无人机。乌俄战的启示也让美国国防部决定推出复制者计划，部署上千架廉价无人机，强化美军的应战力。I like the principle of replicator, the idea that we're going to look for rapid procurement authorities and a quick experimentation timeline in order to field unique weapon systems that can get us the attritable, low-cost drones and potentially strike weapons that I think we need for a conflict across the Taiwan Strait. 当无人机跃居战场显学，这样的新兴科技和传统军火要如何搭配应用，成了现代战场数位转型过程中的重要课题。一架无人机可以灭了一台坦克，一部未成年人的性影像可能毁掉至少两个人的人生。春宵天使，我们马上回来。回到全球聊天室，最近儿少性影像流传，还有未成年人遭到性剥削的议题，在台湾掀起了前所未有的热烈讨论。英国非政府组织网络观察基金会的数据显示，2022年儿童性虐待的影音网站通报最多的国家，第一名是荷兰，第二是美国，台湾我们名列第五名。当然，打击网络色情还有诱骗泛滥的问题，这个永远都是刻不容缓的。我们来看一下其他国家正在采取的行动。联合国跨区犯罪和司法研究机构在2020年的时候就携手阿拉伯联合大公国的内政部，启动了 AI 促进儿童安全计划，等于他们就是说反向 reverse engineering， 利用 AI 技术，透过影像分析还有物件辨识，自动找出并且标示出儿童性剥削的案例。那 AI 它非常精密的图像辨识，可以抓出人眼看不到的小细节，可以帮调查人员大幅节省审查的时间，提高卧底的效率，也避免更多儿童落入性影像的陷阱。Columbia County man is in jail accused of possessing child pornography. Philip Abel was sentenced today after pleading guilty to possession of child porn. A Lexington man is now behind bars after possessing files of child sexual abuse material. 全球网络儿童性犯罪问题从2020年疫情期间出现上升趋势，然而疫情结束后问题依旧存在。美国 FBI 发现，光是2023年就收到超过3620万份网络儿童性剥削的相关报告。时间拉长来看，2021年到去年底，美国相关报告更爆炸性成长300%以上。在日本统计2023年中小学生通报情况，292件中就有46件涉及儿童性犯罪，危机不断恶化。I can never feel safe so long as my images are out there. Every time they're downloaded, I'm exploited again. 科技不断进步，有心人士还能利用 AI 技术在网络进行犯罪，透过换脸生成不雅影像，各国执法单位很难抓到人，多少无辜孩子受害难以想象。这把怒火已经烧向科技界。These results may contain images of child sexual abuse. And then you gave users two choices. Get resources or see results anyway.
Mr. Zuckerberg, what the hell were you thinking? No one should have to go through the things that your families have suffered. And this is why we invested so much and are going to continue doing industry-leading efforts to make sure that no one has to go through the types of things that your families have had to suffer.Meta 执行长祖克伯在今年1月的听证会上向受害者家属致歉，而家属高举的照片全是因受到网络性剥削而离开人世的孩子。Meta 也最新宣布正在研发新工具，将透过 AI 生成保护工具，避免未成年人遭受网络诈骗。Apple has announced some new technology for its devices that's iPhones, Macs, Apple Watches, that is designed to identify known images of child sexual abuse. 早在2021年，苹果也曾宣布将针对儿童性虐待影像推出新技术，后来却碍于隐私难题，只好暂缓实施。未成年网络陷阱该怎么防，也成为全球当务之急。With the use of AI, along with other supporting technologies,We can identify victims and suspects quickly. 当科技大佬都束手无策时，联合国跨区犯罪和司法研究机构决定亲自出面，携手阿拉伯联合大公国内政部，反向利用 AI 技术，透过影像分析和物件辨识来抓捕犯人。So the AI software will help us to sift out all the materials and search for obscene materials. And these obscene materials will.Include pornography and CSAM. 研究机构在2020年启动 AI 促进儿童安全计划，透过 AI 工具能将影像和影片分类，自动标出儿童性剥削案例，精密的图像辨识能抓出人眼看不到的小细节，让调查人员节省审查时间，更能提高卧底效率。网络犯罪不分国界。AI 促进儿童安全计划全球中心在2022年6月正式启动，线上平台有6种联合国官方语言版本，为来自106个国家的执法人员提供多达81项不同的 AI 工具。Now that I'm using AI in my workflow, I'm able to reduce my exposure to that material. I'm able to reduce the time needed to solve my cases.该计划在各国发挥极大作用。美国佛州儿童网络犯罪小组也发现 ，AI 识别工具已让他们的工作量从原本要耗时 1.5 年，大大减少至4到6个月就能完成，还能降低调查员心理和精神上的一大负担。When the child is being violently violated, the cries and the sounds really affects you viscerally, and it's hard to get it out of my mind.潜在威胁被 AI 工具快速识别，在各个层面上都能为保护儿童提供重要帮助。这项安全计划也拍板，2024年将在世界各地安排更多相关培训。网络儿少性剥削犯罪已是全球关注焦点。AI 犹如双面刃，助长网络犯罪，却也可以救下许多儿童，建立一个更安全的网络世界。在美国有一部最新的纪录片，它揭发了全球最著名的尼克儿童频道试图掩盖多年的丑闻。尼克儿童频道 Nickelodeon 它从90年代中期开始推出了好几部真的是当红的电视影集，包括大家都非常熟悉的海绵宝宝。但现在有前工作人员还有曾经参与演出的演员集体站出来爆料，这个频道有很严重的种族歧视问题，而且工作环境恶劣，有的员工是恋童癖，有的员工持有未成年人的不雅影像，甚至有员工性侵这个频道的童星。随着纪录片释出，尼克儿童频道的粉丝专业不但被留言给灌爆，大批的粉丝更在网络上发起运动，要全面抵制 Nickelodeon。Oh, I've made a mess. Hi, Baby Bear. I'm Dora.白天时依照时段播放小朋友都爱的经典卡通，Okay, tonight we're gonna show you some kids with super insane talent. Freak show!
到了晚上，节目观众年龄设定渐渐从幼童转为青少年，被誉为儿童天堂的尼克儿童频道曾一手打造多部当红电视影集，梦幻影视工厂看似完美，实际上却有不为人知的黑暗故事。My time on Nickelodeon played a big part in how I dealt and still deal with racial issues.曾参与演出的演员和幕后团队集体在纪录片中指控多个节目不仅存在种族歧视，甚至加入大量儿童不宜的夸张桥段。Wait, why is this in the show? What is the joke here exactly? There's this weird element of like they all were able to like pull a fast one and get away with it.节目经常要求小演员做出奇怪动作，或是穿着泳装在按摩浴缸里访问成年男性，更有演员在15岁那年惨遭性侵。 And I will forever have the memory of the person you're defending violating me and doing unspeakable acts and crimes.And that's what I'll remember. 电视台被爆出曾有三名幕后工作人员有恋童癖，不仅长期性侵童星，甚至持有未成年儿童不雅照片。大家集体揭开伤疤，在镜头前述说当年噩梦，但在他们心里说不出口的最大主使者还有一人。Put your hands together for the one and only Dan Schneider.被视为频道幕后功臣的节目监制 Dan Schneider 曾经制作多个爆红儿童节目，包括小天后 Ariana Grande 以及多名人在影视圈闯荡的知名演员都由他一手捧红，人前亦有好爸爸形象，背后却是一名恶魔监制。 Working for Dan was like being in an abusive relationship. Dan's treatment of people on his shows was an open secret.So my lawyer filed complaints, gender discrimination, hostile work environment, harassment, and it was so devastating. 在片场讲黄色笑话，还会要求化妆师帮他按摩。多年来控诉声音再大，频道高层却选择包庇和无视。2018年，多名女性指控他滥用职权以及言语霸凌，节目监制最终被公司辞退，却没有指证他有性骚扰等不当行为。Facing my past behaviors.Some of which are embarrassing and that I regret, and I definitely owe some people a pretty strong apology. 纪录片释出后，他才亲自为过去不当行为致歉。他的个人团队更出面反驳，指责纪录片的参与者都有邪恶思想。争议发言让风波在扩大，同时也引发外界好奇，频道高层当时如何处理这些问题。I mean, this goes back to the mid early 90s, and he would spend extremely large amounts of time, along with the kids in their dressing rooms without any adult supervision in there either. He was just, he's just a sick dude. And people have known about this in the industry for a long time. This isn't anything that's new to people within there. And it's not anything new to Nickelodeon either. I don't know why Nickelodeon continues to put up with this guy.被提拔的童星都有共同点，像是逃家或家庭失和，就算孩子告知有异状也会被家长无视，前电视台高层握有最大掌控权，还聘请顶尖律师让年幼孩子签下保密合约，就算遭到性侵也没有任何发声管道。频道从上到下选择对侵犯和剥削孩童的问题冷处理，儿童天堂不能说的黑暗丑闻随着纪录片释出终于被揭发，孩子的童年伤疤要花多久时间才能抚平无人知道，但若儿童频道监管环境依旧没有改善，只怕有更多孩子成为无辜受害者。我们在网络世界，在现实生活照顾未成年人，保护他们的最佳利益，那谁来照顾我们的星球呢？待会全球聊天室带你一起来看快时尚灾难。回到全球聊天室，4月22号是世界地球日。那一般如果我们讲到高污染的产业，我们可能会立刻想到好比说石化啦，或者是运输业，但是有一个产业经常被忽略，那就是 fashion 时尚业。时尚产业它的碳排量占了全球总碳排量的10%，每一年排放12亿吨的温室气体，超过了国际的空运跟海运
碳排量的总和。那在时尚之都法国呢，深耕已久的亚马逊 Amazon 还有德国电商 Zalando， 他们分别是法国服饰销售市场的前两名。那中国电商平台 Shein 这个后起之秀，2021年他快速的在法国拓展市场，市占率竟然给他拼到 7%， 比 Zara 比 H&M 加起来还要多。但是 Shein 他的快时尚那种穿过一两次就差不多可以无痛丢掉的便宜商品，其实你想也知道，这对环境保育来讲是非常可怕的。所以现在法国政府采取行动了，他们要立法，要寄出条款，警告快时尚业者不准再打广告了。Do y'all see all of this? Like it keeps going. Anyway, look at this freaking box, you guys.网购服饰一买就是一大箱，款式超多样，价格超低廉，快时尚深受年轻世代喜爱。不过现在时尚之都法国盯上了这个产业。Voici le résultat du scrutin. Votants 146, exprimés 146, majorité 74 pour 146 contre 0. L'Assemblée nationale a adopté.规范快时尚产业的法案获得法国议员一致支持通过，代表这个以时尚闻名的大国终于硬起来，准备向高污染的快时尚产业祭出重罚，并限制廉价纺织品广告。C'est préserver notre biodiversité, c'est préserver nos savoir-faire français, c'est préserver nos artisans qui œuvrent jour et nuit dans nos circonscriptions.Pour créer des vêtements qui sont durables et qui répondent à un minimum de règles environnementales. 时尚产业看似光鲜亮丽，其实是全球第二高污染产业。全球20%的废水都从这个号称制造美丽的产业链流出。更有研究显示，到了2030年，时尚产业排放的温室气体将增加50%。Face à ce scénario du pire, nous ne pouvons que constater notre aveuglement collectif. Aveuglement d'un modèle économique en rupture avec le constat scientifique ou la hiérarchie des prix. 法国政府正在严拟具体规范，从生产量、新品汰换速度来定义快时尚。违反环保标准的业者可能要吃上10万欧元罚单。议员声明，罚款不会进政府的口袋。而是计划用来补贴服饰回收与修补，并鼓励永续时尚业者。从设计、打样、生产到上架，有些快时尚品牌几乎不用3天就完成出货。Shein places order in smaller batch, and then it is able to quickly adjust it based on the market performance.The suppliers will just produce 100 to 500 items as the first batch, which will take around only 3 to 5 days to produce the product. 来自中国的快时尚电商 Shein 直接模仿甚至抄袭最新的潮流设计，几乎每天都有新品上线，并运用大数据分析技术，从 Instagram、Google 等平台挖掘使用者浏览记录，推送广告，让许多年轻消费者不停买买买，毫无找假之力。On parle même d'obsolescence émotionnelle pour qualifier cette faible durabilité extrinsèque des vêtements. Cette surconsommation est en fait intimement liée à la montée en puissance de nombreuses enseignes dites de fast fashion ou d'ultra fast fashion, plus précisément en français, de mode express, de mode jetable.法国国民议会提案要立法禁止快时尚公司做广告，连折扣和优惠券也不准发，更严禁透过广告漂绿，担心会影响消费者，尤其是青少年的购买行为。欧洲开始有新创业者呼吁，大家应该用不同的态度面对自己的旧衣。There is so much beauty and power in repairing and caring for our clothes. It's about gaining a deeper and truer happiness with the clothes that we own.More connection, more appreciation, and more intentional and personal joy. 抵抗快时尚这条路，法国并非孤军奋战。欧盟2023年就着手立法，要禁止业者销毁未出售的服饰和布料，为的就是打击过度生产又过度消费的快时尚风气。Et c'est aussi la destruction de la planète à travers les millions de vêtements qui les versent partout, à la fois sur les plages du Ghana et en même temps dans le désert du Chine.
欧盟要求会员国从2025年起，医疗不能再当作一般废弃物，必须进行分类回收。有业者已经做起医疗分类与分销的生意。En este caso, con este sistema que es novedoso, que se llama de infrarrojo cercano, lo que detectamos es la composición de fibras precisas, como vemos aquí, de estas prendas. En función de esta composición, nuestros clientes fabrican nuevas fibras que irán como parte de la composición de una prenda nueva.不论是抑制过度生产还是回收再利用，欧洲国家希望透过制度降低弱势国家受到的环境冲击。当快时尚以吸金度和价格优势在全球大行其道，欧洲政府与民间正在联手推动永续时尚，尝试力挽狂澜。好，看完了快时尚带来的垃圾浩劫，下段节目我们来看改编自中国科幻小说的热门影集《三体》如何吸引了全球的目光。我们马上回来。回到全球聊天室，最近在 Netflix 上架的美剧《三体》，你看过了没？它第一个礼拜就冲上了全球收视冠军。它当然是改编自中国科幻文学作家刘慈欣2008年出版的长篇小说《三体三部曲》。这部影集 Netflix 影集也真的很精彩，尤其第五集 Judgment Day 一定要看，绝对值回票价。那什么是三体呢？我们来科普一下好了。这个名字来自天体物理学当中的基本力学模型。简单来讲，在万有引力的作用之下，三个天体它们之间运行的问题都可以称为三体问题 （three body problem）。那因为星体它的质量、它的位置、它的速度有太多变数了，所以如果今天只有一个天体或两个天体，那也就罢了。如果有三体的话，我们完全没有办法算出它们运行的轨迹。三体这个问题提出了300多年来。科学家还是找不到答案。相较于地球，相较于我们的太阳系只有一颗太阳，小说里面的外星人住的星系呢，我们爆个雷啊，有三颗太阳。那这些外星人，这些三体人，没有办法算出太阳出现的规律，太阳时有时无，造成这些外星人的文明没有办法延续，而这也是他们不得不选择来到地球的原因。当然，目前为止我们介绍的是可以说是超级精简的剧情大纲，因为《三体》它原著的三本小说加起来一共有90万字，到底该不该一头栽进去呢？也许你可以先看一下这个 Netflix 的剧，然后再来决定。They are coming, and there's nothing you can do to stop them. 改编自中国作家刘慈欣的科幻长篇小说《三体》是首部获得雨果奖的中国作品。三月份在 Netflix 串流平台上放映，播出首周即登上全球冠军。讽刺的是，中国观众却无法循正常管道收看，因为 Netflix 不愿接受官方审查制度，放弃进军中国市场。It's watching and listening. 每一个文字作者，他都希望自己的作品变成这个影视。三体首集5分钟的文革批斗大会遭到大量小粉红抗议，甚至质疑美方制作单位刻意为了这碟醋而煮了一锅饺子。I think it's really interesting the way the Netflix series decided to start with that scene from the Cultural Revolution. You know, why has Netflix made this such an Americanized, Westernized version of the much-loved book? 这次的改编由《冰与火之歌：权力游戏》团队操刀，每集2000万美元的高规格预算，为观众带来好莱坞等级的视觉特效奇观。全球观众叫好的同时，却遭到大批中国粉丝指责，背离原著，全面西化。相比于其他的文学形式，科幻本身是最不自恋的，所以他的这个作品本身就可以探讨现在整个世界人类所最关心的那些，比如说气候啊、环境啊、生态这些问题，所以这是科幻这个形式越来越流行的一个文学上的因素。现年60岁的刘慈欣出生于北京，文革开始后，全家被迫迁居山西阳泉。
父亲当矿工，母亲是小学老师。小学时接触了《地心历险记》，从此开启了他的科幻迷之路。但比起《三体》，更多人是从电影《流浪地球》认识刘慈欣。对于科幻艺术来说呢，影像的力量要比文字的力量要大得多，因为文字有些时候对我们纯粹想象的东西，你很难把它精确地传达给读者。刘慈欣被誉为开启中国科幻小说第一人，《三体》小说三部曲共90万字，出版至今被翻译成22种语言，全球共售出3000万册。连前美国总统奥巴马、脸书创办人祖克伯都对小说高度评价，《三体》被誉为中国最具代表性的科幻 IP。这次推上国际舞台，引起全球科幻迷跟观众热烈回响。It was unlike anything we'd ever read, and that was both attractive and terrifying because I'd never seen anything like that. I'd never read it, and we couldn't imagine any other show that had ever done it. 相对于腾讯之前改编的30集版本 ，Netflix 把3本小说内容打破，重新浓缩成8集内容，以更快节奏推进剧情，同时也把原著人物增删，目的是为了要把这部中文作品改编成面向全球的英语观众市场。引起争议是制作团队预料中的事。How do we, you know, resolve the issue of trade tariffs between these two superpower rivals? But through this series and through the book, there is a global conversation taking place. It was very much about showcasing China's technological advancement, and I think it is a way for audiences around the world to sort of relate to each other and realize they all like the same thing.没想到一部科幻小说竟变成东西方文化相互较劲的场域，也成了中国向世界证明自己跻身科技大国的名片。中国的科幻世界有一种既现实又魔幻的魅力。从本质上说，它是时代的产物。中国现在处于这个飞速发展的时期，中国的未来对我们每一个人都充满着一种吸引力。这种未来对人们的吸引力，就是科幻文学、科幻电影存在的一个最肥沃的一个土壤。幻想很多时候源自现实，半世纪前发生的文化大革命是作者年少时的生命记忆，也是小说中三体外星人能够入侵地球的关键原因。当今中国政权并不希望西方国家碰触这道历史伤痕，一部20年前创作的科幻小说意外成了增进东西方观众相互理解的触媒。感谢您收看今天的全球聊天室，每个礼拜我们都会为您搜集来自全球的焦点话题。我是 Gino 王显瑜，我们下次见。